大家好，近日呢，耶伦接受采访的时候说呀，他依旧希望能够访问中国，与中国经济官员会面，但是他没有办法告诉记者何时访华，他认为这取决于国务院和国防部，同时耶伦说呢，不久前他在非洲访问途中，在苏黎世会见了中国副总理刘鹤。两人答应在宏观经济和金融领域进行联络。但是我们也知道嘛，因为最近的流浪气球啊，其实应该叫飞艇事件之后，原定访华的布林肯没有来啊。当然，这是美方的说辞啊。事实上，我们国务院发言人说呢，是布林肯在这个时间点访问中国并不合适啊。其实可以肯定的讲呢，是中方拒绝了布林肯。事实上呢，耶伦呢在上个月也表态希望能访问中国，那事实上没有成型，那其实还是中方拒绝了他啊，也就是说中方呢，布林肯和耶伦的访问都拒绝了。所以呀，这个耶伦说取决于我们的国务院和国防部呢，应该是一种托词，本质上还是取决于中方什么时候向他发出邀请。从目前看呢，对吧？邀请的概率不大。概率不大，主要的原因还是没什么可谈的，对吧？双方呀没有任何的价值，这个谈判的余地可言。耶伦呢，目前访华呢，其实主要的要求还是买美债。我们也知道啊，美债的债务上限就要到了，眼看的事儿啊，眼看的事儿，对吧？目前呢，这个共和党，尤其是共和党那个20个人的小团体啊，是坚决反对。继续扩充美债的，但是如果不提高美国的债务上限的话，那接下来美国政府就要停摆了啊，因为钱嘛，马上要花光了啊，就剩一点点了，剩一丢丢了，这一丢丢钱花光了，那就没有钱了，因为整个政府的运作呀，对吧？需要的钱是很多的啊，没有钱了，政府就得停摆呀，所以这个美债的债务上限啊，也是当下啊，这个美国资本市场吧，譬如美股等的一个雷啊，短时间内啊，譬如美股很难起得来啊。但是我不认为这个2023年会有经济衰退，不管是美国还是中国，我不认为会有什么大的衰退的啊。而且这个美国这个债务上限啊，这个钱还是得印嘛，不印怎么办呢？对吧？所以这个雷爆了之后呢，对吧？还是有一个啊，我觉得会包括美股啊，会有一个不错的涨幅的。只不过就需要这个雷爆掉啊，这个雷爆掉，因为其实不管哪个国家的这个金融市场吧，对吧？包括股市啊，要涨啊，都得靠印钱啊，都得靠印钱，提高债务上限嘛，那不就得印钱了嘛，又得印 money 了嘛，又得开到印钞机了嘛，这是一个不复杂的事情啊。但是开动印钞机之前，对吧？开动印钞之前啊，或者扩充债务之前，这个美国的。美债呢，还是要有人买的，有人接的，否则印了没人接，这也很尴尬啊。其实美债接的最主要的呢是美国国内的投资者或者说是美国人民吧。海外的美债呢，占比不是很大啊。但是啊，如果只有美国人民自己买的话那美债或者说美元啊，容易废纸化的趋势啊。也就是说，除了美国人自己外边不认的话，那意味着它只能内循环了。对吧？那都外循环不出去啊！那美元最大的价值啊，是在外循环的部分，所以，对吧？就需要一个带头的啊，需要一个带头的，那就是中国喽，那就是你喽，对吧？是你了啊，需要这个带头的。那其实目前呢，中国买美债的概率不大啊，或者我们说呀，就是美国没有做出实质的利益让步之前，买美债的概率不大啊。对吧？其实美债也是能买的啊，而是要看美国做出什么实质的利益让步。那么目前美国的做法呀，还是这个凭空制造筹码啊，凭空就是自己制造了一个筹码。比如以前说的啊，新疆人权问题、西藏人权问题，对吧？本身这个问题不存在，他自己呢把这个问题搞出来，然后制裁你，让你拿出真金白银来和他交换啊，让他解除制裁。而且他这个解除制裁还是暂时的，对吧？过几年他又把这个问题拿出来，这等于啊，美国什么也不用付出，对吧？就要换你的真金白银。
那这一套呢，至少目前来说已经不好使了，不好使了，对吧？它必须要付出真金白银，所以，对吧？我是不反对中美进行公平贸易的，对吧？哪怕我国要付出相应的代价，只是目前呢，中美之间没有什么公平的贸易啊。其实不止中美，美国和这个世界上其他国家基本都是这个样子啊，就是凭空制造筹码，凭空制造筹码，然后让你拿实际的利益去交换他的这个筹码，对吧？而他这个筹码交换了实际的利益，他本身啥也没有付出，啊，这就是一件很可笑的事情啊。本质上吧，就是空手套白狼，啊，空手套白狼，对吧？而且这个白狼套完之后呢，还会让你有一种被 PUA 之后的感激涕零啊！你比如这个，哎呀，我这个啊，这个新疆人权问题啊，我这个制裁给你解除了啊，然后你还得感激涕零，对吧？哎呀，这个就是很可笑的事儿啊！所以，对吧？我觉得我们这个。我们国家也好，或者中国人也好啊，应该对吧？基本是认识到，在这个事情上，或者在，中美之间呢是没有捷径可走的，没有任何捷径可走的，对吧？古人云呐，断人财路如杀人父母，所以一方面想着，对吧？西装革履啊，满嘴的文明自由，这个装着人畜无害的，对吧？就想着。就想啊，让自己的利益呢在海外实现扩张，这显然是不行的，对吧？那么要实现中国啊，不管是产业升级也好，或者中国这个财富也好，或者资源也好等等，啊，大升级，对吧？啊，或者是大扩充吧，这个靠文明啊，靠所谓的理性也是不好使的啊，也是不好使的，对吧？啊，否则的话呢，就是白日做梦自欺欺人啊，白日做梦自欺欺人，对吧？这些东西啊，本质上还是武力的对决。所以这里补充一下吧，你像这个，对吧？美国这个为什么这么发达呀？啊，很多原因啊，其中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物德充沛啊，物德充沛。其实自古以来吧，对吧？不止我们，不止中国啊，还有这个欧洲，美国也好，对吧？一个国家啊，不管是国家的财富，还有这个国家的啊企业也好，或者什么也好，能够扩张到更远的范围，就看你武力能到什么范围喽。这就是网友通常讲的真理在大炮的射程之内啊，本质就这么个事儿，对吧？你像当年英国怎么成为巨头的，是因为先打赢了啊海上马车夫荷兰啊，又打赢了这个西班牙葡萄牙，对吧？抢占了他们的殖民地。这些殖民地呢？你譬如以前英国啊，不对啊，以前荷兰海上马车夫的时候啊，荷兰这个海上贸易很发达，对吧？啊，能这个海上贸易也能做到非洲去啊，能做到美洲去，对吧？能做到亚洲去，啊，荷兰当时产生一堆的啊这个跨国企业大的巨头公司，那后来这些公司怎么消亡了？被英国取代了，因为它被英国打败了。对吧？英国的武力辐射到这些范围了啊，其实对美国也一样啊，其实对中国也一样。任何国家呢，想要进一步的往上发展啊，没有武力的扩充是不可能的。也就是说，你的武力能投射到哪里，对吧？你这个国家的经济的触角就能探到哪里啊，本质就这么回事啊。所以吧，这个，对吧？这个其实中美之间到现在啊，就是实打实的啊，实打实的。对吧？啊，对中国来说也一样，是没有捷径可走的啊，也没有多少文明可谈的，对吧？这是根本之争啊。其实我们像这个，我们说海外的独楞也好，或者是国内的一些右之派也好啊，对吧？又讲规则，又讲这个讲那个，这是没有意义的，这是没有意义的，讲这些是没有用的啊，讲这些没有用的，对吧？这个世界本质啊，还是没有脱离了丛林法则啊，并没有从根本上去脱离掉啊，本质还这么回事儿。对吧？这个西装革履啊，对吧？穿的溜光水滑的啊，打扮的溜光水滑的，对吧？啊，这个张嘴文化、闭嘴文明的，肯定是因为你的经济基础和你的这个军事辐射达到一定程度了。那么一旦呢，你的经济基础或者你的军事存在呀受到侵害，那么就会立刻的露出獠牙来啊。本来就这么回事儿啊。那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完了。所以吧，这个目前来看呢，美国目前是有
自己解决不了的困难啊，就是对吧？还要印钱嘛，还要印钱嘛，对吧？美国还是希望像08年一样啊，我们国内高声喊救美国就是救中国啊，大家赶紧去还美债，对吧？还是期待着这个的。但目前肯定是不可能的啊，所以，对吧？这个耶伦呢，访华几乎不太能成型，因为中国不会再像08年一样喊救美国就是救中国。那么，即便访华成型，也不会有实质性的成果，因为中美之间的斗争啊，一定是长期的啊，一定是长期的。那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完了啊，喜欢的请订阅一下。